我先吃个好像有燕麦哦，演个小溜溜一个。我哪是小溜溜哎？羊我在抖抖哎，各位，快来，我们还闯龙虾，你去不去？啊？我在小城。哟，你上头呀，走嘛？看没？我的准备好电筒哦。钱哦，我们去啊，看见抓到跟二哥们这多不好，抓到得吃哦。那边包厢，我是这样。走，管他我是全家不全家，只女儿吃上头的了。准备出发了，着装已经带上，没有。要上我侄儿子，我侄儿子妈抓香鸡还得很，还跟大爷来抓螃，这呢，龙虾哦。今天的月亮好亮啊！他们说水特别小，然后估计很好抓。哎呦，太冷了呀，我不敢下河，我还是在上面观战。不过等水浅一点的下去的时候，我再和他们去。哟，又带高了，有收获，有收获，又带高了，哦，好大！这车有车会了吧？这个车走不动啊？我这个车走，有没大车的车。啊，一下子都带10个了。哟，哎呀，来，哦，快拿来，丢哎！哦，有这样来打呀？咦？哦，好的，又带高了。动都不敢动，个弟呀，给水都拿破胸来哦。阿面石头脚拿个帮忙剁嘛？拿给帮忙剁。我以为抓龙虾好抓呀，没想到有点难抓。哎，买的水塘河有没有？听到你来都不跑，啊，要命事情哦。这个趴下，这个在，这个我拿到。哦，呵，我就不信拿不到你。嘿，哦，不可以跑，不可以跑。哎呦，这个怎么抓？哦，得吃。哎呀，嘿嘿，再见。又带一个，哦，好烫哟。小跑，我也揪了你脚，咦，揪了你的脚，哈哈，这么大，一惊哦。这个是我们小时候经常下河洗衣服的地方，儿时的童年回忆。晚上从来没下来过，今天是第一次下河。听一下。哦，这啥？哦，快点过来下来！哎呦，快点！两个，一个，跑走，咋跑嘞？路大快来！加那么深？还想跑，抢手进来。哎呀，卡拉米，这虾的为哪样是后腿走哎？螃蟹是换完走啊，虾是后腿走哎。嘿，跑不到，水不会，跑不到。小卡拉米也跑凶啊！你不要嘴大一点放我的啊！对。好，我这样的嘛，一个个吊带我打不住。
哦，电脑不要丢哦，马上走吧。这个，哎呦，这个，哎呦，挺厉害的，害人。那小卡拉米，这手感就还行。小不要想丢到单船中。可以吧？这么大。哎呦，好吃。你是抓虾高手吧？看看，太大了这。快。看得这种多，可以搬。够吃哦。哟，这是虾王嘛？哟，这是要退壳哦哈。大哥。呀，你都不太会穿龙虾，这得这么多。猪脚虾，哎呦，这猪脚拿过估计哈。知道。哦，这样啊，安逸得很啊。哟，还掐紧操作不得爆。嘿。我们现在是又走第二次了。我侄儿子说，第一道是走把龙虾给海出来，就是下出来哦。然后现在第二道的话就好抓，刚刚一下子抓了3只。来，要很长的呀。嘿，来嘞，嘿，带嘞，香泡，慢慢哦，龙虾的眼睛还会亮。2个人配合，一个人给你踩，一个给你看。哎呦，这么大只，看一下。人家细泡泡上应该不会有，要蹲一水的地方。好，哇，好东西呀！这才是好东西啊！天啊，这个真大吗？你看我那个。丢上来！快看了，过来，赶紧到了。一下子收获了这么多，太开心了。怕踩到落山了。现在是晚上的11点半了，我们抓了2个多小时，收获了这么多，然后的话已经够吃了，下次再来，准备回去了。准备回去了啊！好。我哥叫抓龙虾不去，听到龙虾来了，就开始来多吃。哦哟，太大过来了！啊，抓也太过瘾了，小明明。我每次抓没见。开走。哦，你们那里面龙虾不？哟，这个是青来虾哦，头是红色的，等下那个，但它这种看没有，这种都是红哦，但是这个是应该得抓的。这个3年了，还有。那你看，好了。我给你洗手的。不过噻。我吃，我涮馍不今天涮，要半锅涮。你说这第一次抓的没下要花多少钱？我就15块了，而且他们这边之前1到7毛钱，天涨了哈。那你有你选择下好涨了好。这个大娘的。有。抓。我走。
不满意了。没事，没那么开水，小红。要过热了，开水回来。我大嫂不来，我买口服。我先吃辣椒有燕麦哦，两个小溜溜一个。我哪是小溜溜哎？羊味在抖抖哎。这个sau是，哇，全是火。你讲谁？那跟你们看一样，这个火锅的虾和你们这样虾一不一样？这个是太劲道了，而且内散啊，哇塞！辛苦了半天。自己烤啊，自己搞，烤了自己。快说明。啊，我跟你说最小的，不是红，不是红。这红太适合了，太好看。两个最小的，3个人吃这锅虾，你没有吃完吗？这红太多红，你看红，这是个红。这么太多了。我酱料都在锅里。这是肉香，这红香。马上啊！